日行一善，助人也助己。新北市直潭分队的消防员陈玉才，2年前忧心偏远地区的独居长者因为年纪大、记忆力差，常常煮饭可能会忘记关瓦斯，而酿成了火灾。起初，他自掏腰包购买火灾警报器，到长辈的家里装设，而他的行善事迹渐渐的广传。现在有越来越多的善心人士爱心捐赠。在墙壁上钻上几个洞，没3、2下，火灾警报器就装置完成。而这边才刚结束，马上就得赶往下一户帮忙。住在这种狭小巷弄，实在是没有办法去达到抢救的效果。尽管我们再怎样的部署，那当地它就是没有水源。那基于燃烧，它4分钟有可能将这一间房子里面都已经一片火海了。谢谢了。陈玉才的正职工作是消防员，但只要一到假日，就会化身为爱心大使，走入山区部落、偏远地区，帮忙安装火灾警报器。而他的服务对象大多都是独居长者。知影哦。伊这是伊若有火灾就提落来。对。目前呢，我们台湾做的警报器呢，已经到达了直接有台语、英语、国语。那老人他是容易听台语的，所以他就很清楚的明白说，火灾发生，火灾发生，那他赶快逃生。刚开始这些警报器都是自掏腰包购买，但现在有更多社会爱心涌入。我们新北市其实还有一个善心人士，这位阿伟先生，他就个人他就赞助了25颗的10年型的住宅火灾警报器在新北市，那剩下的他还另外再赞助15颗，让我说我可以去装设给任何的需要帮助的地方。陈玉才特地挑选使用年限长达10年的警报器，来减少老人家更换电池的问题。而这个警报器不只是守护居民安全，同样也是爱心见证。在我服务退休之前，如果我可以休假去完成1000户由民间的自动买过来给我，那我一定会把他的心愿都把它达成。大爱新闻吕思轩、李建宽台北报道。